掏心掏肺不如掏耳陶醉，小舒服大记忆，健康养生在这里。有些人在采耳的时候会突然感到咳嗽，当你给他采耳的时候，你看到喉咙在这样吞咽的时候，你就要引起注意了，他就会发生咳嗽。这时候你要跟他说一下，你咳嗽的时候跟我说一下，我要把工具取出来。一般发生咳嗽的时候，大部分都会是一侧有咳嗽的现象，而另一侧会没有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那肯定这一边经络是不大通畅的嘛，它表现在一个是比较喜欢侧卧，还有是很贪凉，然后身上湿气很重。当我们用工具刺激外耳道皮肤时候，会触碰它迷走神经的外支，然后引起喉咙咳嗽、痒、气血不畅，都会引起咳嗽。不过大部分的顾客是没有这种现象产生的，所以也不必要太担心，多注意按摩耳部的穴位或者淋巴组织都会改善的。采耳师在对这类容易咳嗽的客户时候要小心点，慢慢掏，他只要开始咳嗽就让他先咳嗽，咳嗽完以后我们再进行下一步。对待他敏感的部位，我们尽量轻轻或者沾点水把耳屎打湿，这样掏出来就会减少患者的咳嗽的现象，这样就能顺利完成采耳的过程。因为只有在取耳垢的时候，耳勺会刺激耳部皮肤，其他的细小工具是对耳道没有产生影响的，它也不会再产生咳嗽了。